一条一条这样哈，不要拉拉，不要乱放。然后你也可以用这样子手去洗一洗，然后一样的那个形状，不要给它变得乱七八糟。哦，就这样。如果你要用刷子，还能好。可以直接这样刷哦。可以直接这样刷。好，你看马来亚然后很可惜啦。要排顺啊。哎，要排顺。然后你要洗的啥的，你喊好，等然后你喊。对。嘿，我刚才怎么用？因为我的太阳不够，我晒得不够时间。嗨，太阳不够。嗨，太阳不够。所以我就用那个吹风机。嗨，晒得不够久。晒得不够，太阳不够就是下午以后。所以我的月亮不够，就是睡得不够久，就对了。好了，这样洗好了，有没有？再刚刚哎，就不等了。好，绑起来。如果你这样子了以后，你可以，弄那个弄开，然后把瓦里恩晒。你晒的时候，你稍微加一些那个，它不会那个哈。对。如果说刚才呢，我很挤的干，去弄干，我就用那个吹风机，我有那个梳子的吹风机啊，把它按那个一张哎，它会干，嘿，就这样子。我那个就是吹风机干的，这样。太阳不够啊。太阳不够，我的太阳时间不够。好，就这样子，会了没？给，就这样，现在。那我们如果要用太阳的话，要几天？这个太阳照干啊，